大家好，镜头前的这个超市想必大家都很熟悉了，在这里发生了许多令人震惊的暗黑事件。这天一早，光头男老王正在对新来的女大学生进行业务指导，这位女大学生就是沙月惠奈。小月每年暑假的时候都会来这里兼职打工，而老王作为店里的老员工，则非常细心地对小月进行着工作指导。就在这时，如花出现在镜头前。如花看着老王对小月色眯眯的样子，就开始进行了训斥。小月则一个劲地帮老王辩解。正巧这时来了一位客户，如花才默默走开。看着小月为自己辩护，老王非常的感动。下班后，小月和如花走在回家的路上。如花表示让小月警惕老王，别看老王外表老实，一副人畜无伤的样子，其实老王是个不折不扣的色狼。小月听后默默地点了点头。这天晚上下班后，小月正在超市里补货，这时老王缓缓地走过来搭讪小月。面对老王的搭讪，小月也是爱理不理的，不过老王还是一直在唠叨。小月见后就连忙找了个借口离开。这天早上，老王再一次的迟到了。就在他进入员工更衣室的时候，他听见了如花和小月正在谈论自己。如花一直说老王是个废物，干啥啥不行。店长阿俊听后也是不停的附和。众人这时看见老王来了，才默默停止讨论。这时如花又开始对老王找茬，说他昨天厕所没有打扫干净。看着如花霸气的样子，老王只能默默承受。这时老王看着小月温柔的外表，内心产生了猥琐的想法。他觉得在整个超市里也只有小月对他最好。晚上超市下班后，小月正在仓库打扫卫生。偶然间，小月通过监控发现老王在偷懒。于是等老王也来到仓库的时候，小月就让老王工作用心一点。面对小月的责备，老王明显有些不爽。他一直以为小月是站在自己这一边的，可没想到小月和店里其他人一样都是排挤自己。终于老王没有控制住自己的怒火，顿时就开始情绪失控。面对老王的失控，小月本想离开躲避，可老王的紧追不舍居然让小月体验到了女人的快乐。第二天一早，小月和往常一样前往超市上班，可在半路上她却一直犹豫。昨晚发生的事情让他失去了面对老王的勇气，可不去上班就没有钱吃饭。于是小月还是硬着头皮来到超市。刚来到员工更衣室，小月就看到老王正在接受大家的训话和批评。看着老王逆来顺受的样子，小月心里非常明白，其实小王不是大家眼里所认为的人设。在众人离开后，老王一直盯着小月，把刚才积攒的怒火一股脑地发泄出去。而渐渐的，小月也习惯了老王每天的套路和力道，上班工作也变得越来越积极。